巡逻途中发现有机车逆向行驶。那个逆向哦，然后驾照我看一下，你要去哪里啊？鸣笛示意他靠边停，远景上前询问，却发现骑士说话含糊，似乎心里很心虚。他就是说他回家了啊，他就是都不什么都不肯讲啊。我说他怎么抖成这样，你知道吗？说没几句话，竟然开始发抖。远景一看，发觉不对劲，原来他是机车上藏毒品。案件发生在3号凌晨1点多，台北市忠孝东路5段与虎林街口。31岁的急性骑士因为逆向被盘查，紧张神情却写在脸上。果然在机车置物箱内发现了100包小恶魔毒咖啡包，当场人赃俱获。犯嫌公诉有关毒品，我是买来自行私用，那这部分本分局会向上溯源以及追查相关毒品的来源。警方不排除这名骑士刚领到货到处贩毒，而且就在同一天也是忠孝东路5段拦查到毒贩。同样是线上拦查毒品，这次的机车骑士呢，他是因为车速太快遭到盘查，没有想到最后因为他口袋鼓鼓的被警方察觉有异。原来口袋掏出来是安非他命吸食器，这名林姓骑士百口莫辩，只能乖乖束手就擒。疫情期间，警方为了维护治安，线上拦查一点也不马虎，不让任何可疑车辆成为漏网之鱼。 TVBS 新闻周一凤吴新燕台北市报道。请大家订阅、按赞、分享 TVBS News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也请用手机下载 TVBS 新闻 APP， 让您随时掌握国内大小事。